一只蜜蜂的离奇死亡，如何掀起农药制造商与科学家之间的论战？在死神来临的前夕，又是什么样的命运降临在这只蜜蜂身上？蔚蓝天空，何许微风，空气里仿佛嗅得到花朵间诱人的甜蜜。小蜜蜂鼓起翅膀，循着香气而去。一开始，它找到了一片波斯菊，但花期已经接近尾声。它只找到仅剩的花朵，带回一些品质不太好的花蜜与花粉。而在此同时，它的同伴也回巢，兴奋地跳着摇摆舞，告诉大家不远处有一大片盛开金鱼草。小蜜蜂随即动身，朝着花海前进。但有没有可能，就在这段空档，农夫对这片花海撒下了农药？等到小蜜蜂前去采集时，农药已经扩散蔓延，从根部、茎部到叶片，甚至花蕊，全部充满致命毒液，影响阳光，伸展花瓣，充满朝气的模样。小小蜜蜂怎能分辨，这竟是一个美丽而致命的死亡陷阱？台大昆虫系教授杨恩成，在全球科学家对抗蜂群崩解这场战役中，扮演着关键性的角色。但就怕眼前这场生态浩劫的战线，有延伸到台湾的可能。面对前人亲手搜集保存的珍贵标本，杨恩成教授不禁要想：眼前蜂群的迷航与死亡，会不会也是人类一手造成？或者环境中出现了某种致命的可怕威胁？但这看不见又摸不着的敌人会是谁呢？蜜蜂是一个非常敏感的一个昆虫哈。那这种昆虫，它其实它的偏好或者它的厌恶，对于一个气味或者是对于一个化学药品，它会不会对它有任何的这个影响？事实上，蜜蜂事实上是会表现得很敏感。那我们从过去的研究里面看到，有一些药剂事实上可以让它立刻产生行为的不正常。杨恩成教授与研究团队于是着手针对农药对蜜蜂造成的影响进行实验。全球普遍使用的类尼古丁杀虫剂益达胺，成为他们锁定的目标。而第一步就是要证明成虫对益达胺出现明显的毒性反应。研究团队取出实验用的蜜蜂喂食益达胺，发现成虫立刻躁动不安，不断触摸头上的一对触角，更不时将口气伸出来，用前脚频频清理，甚至明显地失去了飞行能力，最后战斗蹒跚地走向生命的终点。但农药制造商认为，环境中存在的益达胺浓度大约在10 ppb 左右，这样的剂量不足以叫蜜蜂直接死亡，让科学家决定进一步探究，如果自然环境中存在的是非致死剂量的农药，又将对蜜蜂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农药益达胺如何进入到蜜蜂的体内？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实验。我手上这瓶水，假设它是农药。这种系统性农药不是单纯的喷洒在植物的表面上，而是会进入到土壤里。根部吸收了农药之后，会一路从根、茎、叶向上吸收，最后到达花朵。这时，无论是花蕊的花粉或是花蜜，都将含有益达胺的毒性。当蜜蜂来采蜜时，不但身上会沾染到农药，带回蜂巢的花粉也都含有益达胺。而益达胺会残留在土壤里长达3年。蜜蜂一旦将益达胺带回蜂巢，更无疑是对死神敞开大门。因为非致死剂量的益达胺对蜜蜂学习能力造成的破坏，已经足够瓦解整个蜂巢。研究团队针对封盖前的幼虫，每次喂食浓度10 ppb 的益达胺，连续4天喂食4次，发现这些受到益达胺污染的幼虫，虽然一样羽化，外表与正常的蜜蜂也没有不同，
但它就是比别人还要笨。我们给了不同剂量的益达胺，就发现它们还是可以很正常的长大，不管是化蛹或者是羽化，那整个个体在羽化之后，就跟一般的工蜂是完全一样的。好，可是当我们去测试它的行为的时候，尤其是我们去测试它的学习跟记忆的行为，我们用一个简单的方法叫古典制约的方式。如何证明蜜蜂变笨了？研究团队先以低温环境让蜜蜂短暂昏迷，然后将蜜蜂固定住，根据蜜蜂喜爱吸食糖水的天性，设计了一套学习与记忆能力的测验。拿出准备好的柠檬香精，将气味对准蜜蜂放送，紧接着让闻到香味的蜜蜂品尝粘在棉花棒上的糖水。画面中这只学习能力正常的蜜蜂，很快就能将气味与糖水关联起来。当再一次闻到香味时，就会立刻伸出口气，因为这时它已经学会了，只要闻到味道，接下来就有甜头可尝。在训练的时候会给予6秒的气味刺激，那在第3秒的时候会给一个糖水的刺激。那最后在测试的时候，如果我们单纯给予气味的刺激，然后蜜蜂如果有想到就是有成功关联的话，就是想到有糖水可以喝，所以它会把口气伸出来。但如果接受测试的是另外一只从小就饱受益达胺污染的蜜蜂，一样先给予香气，再施以糖水当作奖励。这时小蜜蜂还是会伸出口气，吸食棉花棒上的糖水。不过当研究人员第2次给予气味的刺激时，它就是不懂得将口气吐出，因为它的小脑袋里仿佛不曾学习过闻到香味就有糖水喝的这段记忆。就幼虫的时候被喂食了10个 ppb 的这个益达胺，它长大以后虽然长得一样是跟外形上看不出来，可是它的学习记忆就整个是非常非常的弱，甚至就没有学习记忆，也就是说它整个是变笨。那这个变笨的蜜蜂，如果照正常状况之下，它是应该要变成外勤蜂。所以我们会进一步去思考这个研究的逻辑，就是这些变笨的蜜蜂未来会不会变成外勤蜂飞出去？如果不会飞出去变成外勤蜂，它的能量来源，这个整个巢的能量来源当然就出问题了。但到底该如何证明这些变笨的蜜蜂未来是否影响到飞出蜂巢采蜜的能力？更重要的是，飞出巢之后懂不懂得辨识方向，找到回家的路呢？杨恩成教授于是找来台大生物电机系的林达德教授，共同研究蜜蜂身上做标记的可能。我们雷射雕刻在我们现在技术是相当成熟的，但是怎么样把它用到昆虫上面，我们就把它试试看啊，那发现是可以的，因为就好像雷射印表机的那种概念，它的点是非常细小，所以可以很好的去控制。面对每一只长得几乎一模一样的蜂群，该如何加以辨识？在蜜蜂身上刺青的构想，成为了科学研究的新解答。这些学习能力低落的蜜蜂，在成为外勤蜂之前，先被集中起来，每5只为一组，乖乖地固定在金属制成的架子上头，利用棉花棒清除背上的绒毛，最后涂上广告颜料，准备接受雷射刺青。我们会在蜜蜂背板上涂成一个广告颜料，那利用雷射雕刻呢，使广告颜料碳化，那雕上独一无二的标签。雷射刺青的图案中更藏有编码玄机，9宫格上的每个黑点就是不同的记号，赋予蜜蜂独一无二的身份证，以便研究人员能够一一记录个别动态。9宫格的点，然后黑色的代表1，白色的部分代表0。然后利用这样9宫格编码的方式的话，我们可以采用2进位的编码，有512种不同的编码方式。位在新北市新店的台大实验蜂场里，研究团队更进一步开发了红外线蜜蜂计数仪器，实际计算蜜蜂进出巢的状况。好，那要研究蜜蜂
这个如果说有不正常的行为出现，或者是它这一个原因到底是为什么导致整个这个蜂巢产生问题，那我们最后还是要去看一个蜂巢上面的行为上的表现，才有办法去直接去达到证据。研究团队在蜂巢的出入口装设了2段红外线装置，足以精准地判断蜜蜂是出巢还是进巢。蜜蜂通过就像上下班打卡一般，出勤记录全部写进电脑里。资料呢能够经由无线传输的方式传回到我们后面的资料汇集上，然后呢这些资料能够让我们去汇整完这些资料以后，我们可以知道说蜜蜂在一天中哪个时候出最多进最多。特别注意的就是这个 number in 跟 number out 部分，它们其实就代表着蜜蜂的进巢跟出巢部分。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一笔资料，它其实进巢有12只，那出巢有13只。资料累积分析后得到的结果，印证了杨恩成教授的假设：非致死剂量的异达胺让蜜蜂不但变笨了，学习能力降低，飞出蜂巢采蜜时也可能无法记忆采蜜位置与归巢路线。简单来说，蜜蜂不是集体罢工一去不复返，而是飞出去就迷航，再也回不了家。杨恩成教授与研究团队在研究成果发表会上让证据说话。很清楚看到这个蜜蜂进出巢的这个数量，如果是正常的蜂群的话，它 in and out 的这个 activity 就是这2条曲线会非常的密合。然后，但是到了如果说你现在开始它有受到污染，在我们的实验里面加了这个农药的话，那就会发现说它开始出现变化了哈。那出去跟进来的这个数目就会不一样，慢慢的也会看得到这个曲线就显示出它们进出的量就越来越少，然后最后导致于整个这个蜂群就衰败了。2道渐行渐远、不再密合的曲线，就像蜂巢的心电图，记录下蜂巢逐渐崩解的这一刻。曾经强盛的蜜蜂王国，转瞬间没了心跳，而生生不息的大地，在没有了蜜蜂之后，又会是一个什么样的世界？